나还沉默不语，风向心底吹去，在回忆中遥望你，是熟悉的背影，拉住你，来不及。假如再碰到你，哪怕就寒暄几句，时间将我打捞起，幸福沉在海域，只剩下冰冷的空气陪我叹息。放开手，让你走，我要如何假装你没来过？从此后，惩罚我，呼吸没有你的痛。大概是这个样子，不是你们还活着吗？就是活的人，活着的打着一，真的活着的打个一。我觉得我希望你们能现在没有留下什么阴影，就是啊，行，活的还不少，那我就放心了，我怕犯罪。来，这个环节到。